脸不要的政府，还有这个原道律师林志明哈，他们很明显的，你看我把这个全部人犯罪哈，先看这个律师好了，在我这个车上了哈，这个 FA4568 哈的车上，好全部贴满了哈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这两天他既然哈，哎，林志明还叫我才来原道律师来撕掉，你看他们还怕丢脸，你找我啊？对不对？那你就告我诽谤啊！因为我是有真实的证据，他们是真的这样做，所以不形成诽谤罪。他们怕了，所以他们来撕，他也不能告我。你来找我啊，对不对？戏里人要解找解铃人嘛，我就永远贴，永远会宣传纸一直发给大家知道哈。你看他给我撕掉，哈，这个我全部花5000块，你撕掉我还是再去用啊，我还可以再粘呢、啊，是不是？我怕你撕啊，哈。这个律师全部犯罪人，哈，监察长这个黄义茂法官哈，经管会哈，法务部、司法部都不理哈，给监察院暗号，监察院给我暗号又不办理，说这不是他管区，哈，司法人犯罪不是你的管区那才怪，你就是管司法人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请原道律师林志明也买通交付审判，不写我真实证据，不退费。好，你看这边也撕掉，我刚才给他粘起来了哈，我刚用工具用那个双面胶把它粘起来。哈，他也给我撕了，这样鼓起来，你看到没有？哈，这样鼓起来，哈，不过没关系，我就是把它粘。哈，这个我看这些梦想家全民要全民买单取证又不会，这个都不会出啊，就是撕他们的名字。你看，哈，表示你犯罪，你还怕丢脸？哈，你怕丢脸的话，你就来找我嘛，你来解决嘛，是不是？你还不退费啊？你不交付审判，我都有录取证据了。你交付审判，我叫你写我的律师那个新证据，你不写新证据啊？就写了那个不关紧要的，我一定会说啊，就他不退费。你看现在还给我卡在这边，你叫原道律师林志明，你不要当律师了，我还投诉你嘞，哈、啊，看着好。